12月19日是董子健的24岁生日，圈内好友郭京飞与王俊凯一前一后送上了诚挚的生日祝福。郭京飞晒出两张与董子健的不同角度的自拍，并写道，360度无死角的两貌美少年，生日快乐。而近日忙碌于路演的王俊凯也赶在好友生日的尾巴上送出了祝福，他说，抓住生日的尾巴，祝小董生日快乐。同样晒出一张合照，图片中二人亲密的搂在一起自拍，脸上笑容灿烂。郭京飞在校期间，他的成绩虽然平平，但他模仿动物的本领却是班上状元，他打小表现欲望超强，其中最拿手的就是模仿动物，经常耍宝弄怪，赢得满堂彩。在进入影视圈之前，郭京飞已经在话剧界获得了大家的一致认可，捧得了左琳话剧艺术奖最佳新人奖和上海白玉兰戏剧表演艺术奖。